南投县长候选人许淑华今天和立法院交通委员会邀集交通部长等相关部会到南投考察辅导露营场合法化之外呢，并且进行了交通建设发展座谈会。许淑华表示，交通观光应该要走向数位科技化，将推动福兴温泉区成为无人自驾车示范区，以及日月潭船舶票证的电子化。南投县长候选人许淑华和立法院的交通委员会邀集交通部及相关部会到南投实地勘查露营场，主要是近来露营很夯，不少场子会提供沙坑、攀岩墙、水池等设施，但这些却无法申请为露营设施，希望未来能把简易的油气设施纳入露营区。南投除了是不少人露营首选场地，观光资源相当丰富，最有名的就是日月潭，停车位一直是个问题，当地游艇业也常有小蜜蜂销价揽客等状况，影响整体观光旅游形象。透过新的数位科技，然后融入在我们的生活面，我们也透过游艇工会的整合、票券的整合，不会有在自己在这个南投县日月潭竞价销价的这种状况。许淑华表示，透过数位科技将搭船住宿餐厅等以电子的票券整合，避免乱象。另外，随着科技化来临，积极争取南投埔里福兴温泉区导入智能科技服务。所以，透过一些无人机的示范，还有一些低碳的交通运输的载具，那互相的搭配，我相信南投县未来在我们的观光的产业上面，绝对是前景可期的。一连几个行程跟座谈，许淑华期望透过中央跟地方资源整合，做好环境设备规划，辅导产业升级，迎接后疫情时代的观光市场。东森新闻在南投采访报道。